以鱼之名探索发现。大家好，我是荒野雄溪。山口湖位于五大连池市境内的讷莫尔河上游小兴安岭山中，自然生态条件优越，森林植被，各种珍奇异兽栖息于此。湖中鱼类资源丰富，西林龟、折罗龟、狗鱼、鲤鱼、雅螺等珍贵鱼种30多种。尤其知名的是狗鱼，每年秋季湖中风光秀丽，山中湖边大狗鱼出没，是钓巨型狗鱼的最佳时段。这一次我选择了湖中中游的一个湖中半岛，翻山而过，去一个少有人到过的标点去碰碰运气。计划顺着半岛再绕回另一边，然后天黑之前返回。穿越早年踩爬的小路，一直在茂密的丛林中穿越，花了近2个小时的时间，终于抵达目的地。走出森林看到湖面的那一刻，让我心潮澎湃。这就是我最理想的目的地，因为这绝对是狗鱼最好的标的，太美了。如此美妙的地方，很遗憾不能把排钓装备带进来，否则这里绝对是湖枯手干野钓的天堂，让我露营助钓1周都不会枯燥的工作。一竿又一竿的抛投，狗鱼似乎没有过来，消耗了不少时间。眼看中午，顺着湖中半岛的边缘一路摸索，边走边钓，风光无限好，只是没有鱼。想着尽快绕到半岛的另一边，也就是朋友从中钓获的地方。走到半岛最外端时，发现已经无路可走，只能原路返回。很郁闷，这太浪费时间和体能了。要知道拿着鱼竿在丛林中穿越，真是个不轻松的事。好不容易翻过山岗，来到另一个岸边，无论怎么钓都没有看到鱼踪。天色将晚，气温下降，我的心情好像也有点凉。山口湖，狗鱼的天堂。这要是钓不到鱼，我方鱼的名号岂不是又要加深一层？压力陡然上升。太阳就要落山了，接受现实吧，赶紧抓住最后的机会钓一钓雅螺，至少不会空军，也算有一个交代。不然天黑了再翻山，我也有一点点的恐惧。赶紧用 UL 竿挂35颗旋转干片钓岸边，雅螺连口，钓几条，心想着真是倒霉透了。上午不浪费那么多时间就好了。正在盘算，咣！好像来大个子了。虽然有点小，但是钓到了，漂亮！一整天了，终于钓到鱼了，虽然不大，但至少有交代了。把雅螺放生，狗鱼呢就带回去了，刻成坯子，煎一煎，喝一壶小酒。出山时天已经黑了，腰里别着狗鱼，什么恐惧都没有了。